我感觉我们两个像两个小动物，然后等着孩子把它是仓鼠，你是栗子，栗子动物，栗子不是动物，好有道理。有人说一下少了3万人，怎么回事？就因为我们两个吗？我们两个录了热录了。不会，肯定不会了。可能是因为我们吃太开心了。你怎么可以走呢？要忽视他们。我们这么可爱，怎么可以走呢？要吃吗？深夜报社真的，来，我们是不是有点深夜报社？哦，就是因为对，可能是因为他们要去睡觉了吧？什么？他们是我开 party 的时间。但是我待会儿就要拿出我毕生所学。对，等一下不要走开。仓鼠要拿出他的毕生所学。其实也并不是毕生所学了。上回直播已经用掉了我很多的库存。那最后吧，最后快要结束了，那我最后3分钟就真的给大家来跳一个流星吧。好。就不吃了还是？发现我都。出现在夜里，在月光的照耀之下。这首歌的空啊哈，没喊过，从未喊过好空，我觉得这句好厉害，我跟着节奏喊出来好厉害。小猴子们，超级可爱，棒棒。超级宝宝，就我们两个之间有热。然后跪下。好，快结束了，告诉我。下一道考来，一起来跳。我不会，就进。还是整理下来。有一天我们都会变成大人模样，但现在还可以释放游戏的光芒。想要拥有美丽的样品，努力去练习，就会变得无比自信。想要拥有美丽的样子，先做好自己，才能感觉到你能吃的热情。任性的流星出现在夜里，能把我的愿望变得美丽。任性的流星出现在夜里，在月光的照耀之下，很同意啊，唱不动了，好棒，真的好累啊！辛苦啦，拜拜，休息一会儿吧。找一个。其实我之前开了个脑洞，可以和他一起跳夜蝶的。什么和谁？和他吗？还不如跟我吓人。你会吗？感觉像是好重的。天哪！你把它给……天哪！什么叫公主抱？哎，你今天穿的衣服跟他好像哦。像吗？哇，我们两个是同色系的。是的。你看。悄悄
今晚相遇这里，不要想任何人一起要保密。不如和我跳吧。要跳吗？我当那个柱子，我不要跳，我要，真的你不要这样，就是不会好不好？我站着就好了，对吧？嗯。因为我不会跳，所以哎，为什么屏幕没关了？这发生了什么？没事，继续。哦，好吓人哦！我们的屏幕关了。可能我们遭受了某种魔法。是不是我太可爱了？可爱的屏幕要爆炸了呀！我们的直播还在继续吗？没有断电吗？哦，我还以为是我太可爱了，一下子是你可爱的，太可爱了。不要翻，不要翻。我心如止水，来吧，让我心如白雪，我心如白雪，悄悄地今晚相遇这里，不要向任何人提起保密。No eye to see， 没有眼看了啦。来到你这里，接下来做什么事情？好奇怪，受不了了，好无你这样刺激我真的好吗？但是没关系，对，到你的时间内，到我了吗？到了不？9:27，是吗？到仓鼠宝宝的时间了吗？到我了吗？好像到了。嘿， 9:20。那直播还在继续吗？那你去弹吉他吧。我得在这边。哦，那我们走。不是，你们不要走，你们不要走。然后你们稍微等我一会儿好不好？我把这些东西收起来。我来收我要空出一个桌子。我来收。来，嫁给我。谢谢。我顺便处理一下我的鸡公。这多麻烦的，可以留到我们在晚上吃宵夜。这个东西要吗？这个交给栗子就好。就给我。好。拿了耶。对，上回呢，今天那个收音怎么办？我不知道这样子你们能不能够听得清楚。哎呀，好。然后上回直播呢，我刚刚也说了，来等一下，现在是交接仪式，我要把我的麦来给。等会儿再等。哦，好的。你们先慢聊一会儿。听得到声音吗？嘿，听得到声音吗？人到起来了吗？他回应你呀。呀。对，我们也看不到。我们来手机放歌，没事干跳吧。对。啊，我不会跳舞哎。随便跳。哎，不很老年迪斯科会有这种感觉。没事，我们可以跳。我们会跳，什么都不必说。哦，对，那个不必说。那个可以跳吗？怎么来着？不知道。我们有技术人员来。就我感觉我今天确实还卖蠢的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我已经把它蠢炸了。我一不小心好像把是萌炸的蠢炸了，他把萌炸了，能炸掉了，帅裂了，其实还是被我们三个帅裂掉了。哇，那我们现在要开始干什么呢？干什么呢？有吗？好了，哎，有了。又好了耶！这边呢？这边是怎么要开一下还是怎么样？但是这个屏幕还是黑的。好啦，这是电脑。什么都不必说。这是我的点课台，它炸了。看来渊哥哥已经帅到连电脑都不忍心。一不小心被我可爱炸了。桃子宝宝，你太可爱了，你把可爱给炸了。他受不了了。真的好对不起他哦，我觉得，你看这个电脑屏幕，哦，好可怜他，一不小心把他给可爱炸了。没有。继续，其实还是被我帅炸的，锅都在我，锅都让我背。对不起。别说了，都是我的锅。还有我的牙签片。你的牙签？我觉得那是一根烤肉签。诶，你的烤肉签被我给丢了。跳舞那个我们那个。我们好像只能抽火球了。还会别的？我可以跟你们一起跳跑。我会跳白啊，我会跳跑。好。
来欣赏跳堂吗？没关系，你跟着学就好。 so easy， 我 So easy。好，来你站 C。啊，什么玩意儿？我是这样。站 C， 我不会啊。你来。没有，我跟你说，一般情况下跳舞的时候不会跳得动站 C， 站 C 的时候就显示自己一个人不对，太一样。你就可以 solo 了。对，你就可以自己随便跳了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我站 C 的时候，一直都会觉得，会不会跟别人不一样？没有，你就是不站 C 就是要和别人不一样是。夜空中最亮的星。对，宝宝，你还是在前面吧。因为我 Hello， 我们回来了。虽然说不知道到底是不是，但是这个被我可爱炸了的，就是屏幕终于被我修好了耶。对，你们可以是被我修看到我的啦。被我修好的。被你可爱刚刚没有好的 staff 来，对，明明是我说好。他们说不定看不见，然后就是我干的，耶！然后我们现在要开始跳一支舞，我们现在要现场来教力，我教吗？嗯，教例子吗？对啊，原来只有我一个人不会跳。是。姐姐我是哦妹妹我是其实这么久没跳，我都不知道我还有没有很熟练。好，跳吧。来吧。给了你一颗糖，给了你一颗糖，慢慢将它融化，慢慢将它融化。就像在施展渴望幸福降临的魔法，哎，这边魔法，咦，魔法，你们两个和尚绕一圈一。魔法降临的魔法。Everybody can, everybody loves you。为什么直接到这里来了？我也不知道哎。哎，等一下，怎么唱的来着？哎，把好像是第一个是什么？50 cc 的摩托后座，就不卖价嘛。50 cc 的摩托后座，是往前这边。再靠近一点点，点点。哎，你们是朝这边，朝这边的啊，点点。